这期呢，主要跟大家聊3个干货。第一个是，如果你的特斯拉 OTA 总是更新很慢，告诉你一个办法，早点更新最新的版本。第二个，特斯拉的锁车音效无需电脑，用手机上就可以随时随地的更换你的音效的一个办法。第三个就是分享给大家500多个我收集到的目前最全的音效集合。如果觉得有帮助，记得3连点赞关注。先说第一个要想早点更新最新版的特斯拉车机版本，可以试下点击车辆左下角的这个小汽车的按钮，长按一会儿会出现一个反馈的一个弹窗，但前提是你的车机要连着无线网，并且打开了版本那里的高级模式。一般来讲，你会立马收到最新的车机版本的一个下载提示，但是也不是每个车都可以。据说老版的车呢，不如新版的车推送的早。像我上次的版本我就采用了这个办法，立马就可以收到更新了。第二个，如果你的好友给你手机发了一个音效，你像这样把它保存在手机自带的一个文件的 APP 的目录里，新建一个文件夹，命名特斯拉音效，然后把文件保存过来。如果你的音效不是 WAV 的一个格式可以手机下载这个 APP， 然后把 MP3 的音效导入这个软件，然后再转换成 WAV 的一个格式，最后也保存在特斯拉音效的文件夹里面，这就实现了保存和转格式的一个问题。当然，如果你要用电脑的话，直接把 MP3 的后缀改成 WAV 也是可以的。但是用手机的话，你要买一个这种 USB 转闪电口或者是 Type-C 口的一个数据线，也不贵，20-30，然后把手头箱存行车记录的 U 盘拔下来，插到这个线上，此时我们的手机文件 APP 就会出现一个新的盘。我们把之前特斯拉音效文件夹里边的 WAV 文件给拷贝过来，记住要用拷贝1项这个按钮，复制是不行的。然后呢，回到我们的 U 盘的目录，把文件粘贴过来，重命名 LOCKCHIME 即可。记住这个时候你的文件已经是 WAV 格式了，那后缀名呢就不要再加点 WAV 了，而且这个英文的单词也要区分好大小写。弄好之后呢，我们把 U 盘插回到车机上面去，看到行车记录仪的图标回到了正常，那就是没问题了。接着呢，我们打开玩具箱的这个音效界面，打开锁车声，选择 USB 就大功告成了。整个过程呢完全不需要电脑，可以随时随地的在车上换你的音效。那第三个就是我收集了500多个特斯拉锁车音效，大家可以看一下，包含变形金刚原神、周杰伦、春节、大疆、电玩、钢铁侠、贾维斯、公主上车、红警、卡通动漫、明星声音等各种各样的好玩的音效，大家可以听一下声音测试不管你是否已经拥有了部分的音效还是没有，或者是说还想要更多，都可以到我这里来取最新的 1.0 版本的一个集合，只给粉丝分享我呢以后有最新的都会优先发在粉丝群里，然后整理新的版本分享出来。有兴趣的记得3连点赞关注，到群里取，因为私信是不可以发链接的，会被你懂的。好了，这期的内容呢就这么多，这些技巧你都掌握了吗？如果有什么疑问，我们评论区见，关注我，带你了解更多特斯拉和电车的动态和知识。我们下期见。